非洲猪瘟为什么会喘？近期呢，一些朋友在咨询飞蚊的问题，呼吸道型依然是最多的。大部分这个初期表现，并不是你发现它发烧，因为好好的猪谁会去量体温呢？是不是先看见有个别的猪出现咳嗽、精神状态不好，有一些减料，咱们进去一测体温，发烧40度5到41度左右，过上个5、6天，陆陆续续开始发病，并且呢，前期只是咳嗽的猪，由咳到喘，趴在那扎堆，肚子呼哒呼哒的，不怎么吃料了。那有些猪场赶紧去做了检测，检测结果10家里边只有1、2家能检测出来，个别的猪有掉头的，只要你去检测掉头猪的血液，这个比较准，测量基本上判定为弱阳。那根据临床症状上讲，是当下非常普遍的呼吸道型弱阳。那非洲猪瘟它为什么会喘呢？很多朋友经常问老孟老师，这个猪喘我们应该怎么去治？我想说，你得先排除它是不是非洲猪瘟。那为什么会喘呢？非洲猪瘟造成的这个临床感染，之前并没有指定的或者是特定的感染部位或者是目标，也就是说这个重点是哪个系统？比如说蓝耳病，也叫呼吸道综合症，它的重点在呼吸道上面，它肯定会喘，但是它不会导致特别严重的扩散和掉头。正常情况下，投入30天的抗生素，像福本、多西、泰万、基米，常规的手段，3天肯定会有明显的效果，甚至第2天就能压下去。那非洲猪瘟不行，今年包括去年，呼吸道型弱阳首要侵入的器官表现在肺部，也就是呼吸系统。肺部不好，它就会喘，在逐步的危害其他的内脏器官。随着时间推移呢，陆续的从里到外，从大器官到小器官，全身各个系统都会表现出相对应的症状。肠道不好就会出现拉或者拉不出来，皮肤不好就会发红或者发白，免疫系统不行就发烧等等。随之而来的就是全身脏器功能全部出现异常，然后直接掉头。但是呢，随着当下季节猪群状态的不同，包括猪群薄热环节不一样，它也可能所有的系统同时感染。所以说我们可想而知，你的猪群哪个系统最薄弱，哪个系统出现问题最快最早。现在这个季节首当其冲就是呼吸道，每年的春节前后大量的临床案例，80%的猪场都是这种情况。最后总结一句话，就目前的大环境之下，猪群表现出来任何非常规的异常，一定学会用排除法，优先考虑飞蚊，并且呢，通过科学的手段去进行排除，或者找临床、找兽医给你做诊断，或者直接去抽血做检测，不要犹豫。今天呢，送给大家16支要诀，一病从有，快速反应，宁可错杀，绝不放过。另外，我视频中经常提到的中药处方飞兰金方万毒镜，就这个方案屡试不爽。发病猪群，轻者前期可以拿来它投喂，不让它挂掉，可以保命；重者不吃不喝的直接淘汰掉。处理完那些严重的猪群之后，剩下的有价值的猪去给它用上，帮助猪群去扛去耐过。你也可以用它来做预防使用，1个月10天就可以了。今天呢就聊到这里，记住了朋友们，术业有专攻。那有需要飞兰金方万途镜的家人可以点开头像，我们详细沟通。最后感谢您的点赞关注和分享。